Hello，大家好，健康养生是我们一致的追求。我是刘显宗。很多人感受风热之邪之后，容易犯肺，进而引起咳嗽不爽、卡痰不止、鼻涕黄稠、口苦咽干，这些都是肺热的表现。有个穴位可以很好的清泻肺热、健脾补气，这个穴位就是中府穴。这个穴位在哪儿呢？我们顺着锁骨往外摸，在外侧下方有一个凹陷的小坑，这个位置呢就是中府穴。为什么叫中府呢？中焦，府聚集，手太阴肺经起于中焦，此穴为中气聚集之处。那么怎么按摩呢？首先找到这个穴位，手握空拳，敲打这个穴位即可。下面呢，我给大家进行演示。长期敲打中府穴可以提升肾脏机能，增强身体抵抗力。好了，本期的教学视频呢到此结束，希望您能够长期坚持哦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